Hello，大家好，很高兴有机会参与本次的 Apache 抗大会。今天呢，主要想和大家分享一下如何使用 Apache APISIX 进行身份认证和授权验证上面的一些内容。然后呢，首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朱星星，目前是一个 Apache APISIX 的一个 committer，同时呢，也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 lover，也就是说也是一个开源爱好者，主要也是混迹于社区。好，首先我们先看一下 Apache APISIX，介绍一下 Apache APISIX。Apache APISIX 呢是一个动态实时的高性能的 API 网关，提供了非常强大的功能，包括像负载均衡、动态上游、灰度发布、服务熔断、身份认证、可观测性等一些丰富的流量功能。在身份认证中呢，Apache APISIX 支持了像 Basic Auth 啊、JWT。Auth 啊，OpenID Connect 等一些插件，同时呢，也支持使用 wolf-RBAC 插件完成一些授权验证上面的一些功能。好，下面呢，这个是我本次介绍的一个目录。那么我们首先会介绍一下什么是身份认证和一些授权验证。第二个呢，我将介绍一下身份认证和授权验证的一些作用。后面两章我们将介绍一下如何在 Apache APISIX 上进行身份认证，以及如何在 Apache APISIX 中进行一些授权认证上面的一些内容。首先，什么是身份认证和授权？身份认证英文单词呢是 authentication，它呢主要的作用呢阶段呢是在登录的时候，它呢主要的用途呢是为了识别用户的一些身份，比如说当 client 携带的一些 username，比如说 Jack，password 是1234，那访问到服务端，那服务端通过从这个 username 啊 password 去提取数据之后，并在数据库进行比对，确认了这个账号密码都是正确的，然后呢就返回了一个登录成功，同时呢也识别了这个用户访问的用户他呢是一个 Jack。第二个呢，当用户如果说没有携带这个 username 啊、password，或者说没有携带任何的一些身份认证的标志去访问这个服务，那么服务呢也将会返回401，表明它是没有经过验证或者授权的。第二个呢是一个授权验证，授权验证呢通常是阶段呢作用的阶段呢是登录之后。它用途呢是判断用户是否有权限，是否有访问的一些权限。比如说，当用户直接去访问某些请求资源的时候呢，请求资源如果说通过一些类似于 RBAC 啊之类的一些决策判断完了这个用户没有资源，那么呢，它将会返回一个403，表明呢这个用户没有这方面的一些权限。如果说有权限呢，它呢将会通过，就是去返回对应的结果。好了，介绍完了身份认证和授权验证，那接下来呢，我们将去看一下这两点的主要的一些作用。首先呢，它们作为零信任时代的架构的重要功能之一，保护了 API，避免了未经授权的一些恶意访问。同时呢，比如说可以阻绝掉一些像数据库泄露啊之类的一些恶意的一些攻击。第二个作用呢，它能够识别请求方的身份，从而呢采取不同的限制操作。比如说，我可以去封锁某个账号啊，或者说针对某一类请求的客户端，我们去对它做一些单独的一些限流、限速的一些操作等。第三个呢，就是识别请求方的身份，我们可以完成一些统计工作上、统计数据统计上面的一些内容。比如说，我们可以完成访问频率统计啊，包括或者说做一些操作的审计，方便后续的一些操作实现、复盘啊等的一些观察。好了，那么 APISIX 在身份认证和验证授权上面提供了哪些插件呢？由此可以看到，APISIX 呢提供了非常丰富的一些身份认证和一些授权验证上面插件。比如说，在身份认证上面，我们支持 key-auth 插件啊、Basic Auth 插件啊、JWT-auth 插件啊、HMAC-auth 插件，还有比较著名的 OpenID Connect 的这种协议，可以支持第三方的一个身份服务，还有一个 Authz Keylog。专门为 Key Clock 研发的一个，也是基于 OpenID Connect 的这样的一个插件。
后面呢，在授权验证方面呢，支持了一个 wolf-RBAC 的一个插件，可以直接在网关层面去进行一些 RBAC 的一些权限的判断控制。好了，首先我们介绍完了上面的一些相关内容之后呢，APISIX 有一个 consumer 的一个概念，consumer 呢是相当于 APISIX 针对于某一类应用的一个特定的一个概括总称，我们称之为是一个 consumer，相当于消费者。当这个 consumer 去访问 APISIX 的时候，client 呢会携带相这个 consumer 呢是需要和身份认证插件去协同使用的。当这个 client 呢携带了一个身份认证的一个请求访问到 APISIX，APISIX 呢将根据身份认证去识别到这个 client 的身份，从而呢去执行这个 client 对应的这个消费者上面的一些插件逻辑。比如说，像如图中所示，消费者 A 绑定了一些限流插件啊，绑定了一些 IP 黑白名单，或者也开启了一些日志收集功能，而消费者 B。他呢做了一些其他的事情，他开启了一些限速插件，然后呢，他呢做了一个 UA 的一个黑白名单，同时呢，他呢也开启了一个 malicious 监控，可以进行一些数据收集。也就是说，引入了这一套 consumer 的概念之后呢，我们可以为不同的一些请求方去执行不同的一个特定的逻辑，从而呢去实现一些特定的针对不同的一个 consumer 可以去做一些。执行不同的规则，比如说我消费者 A，他是一个访问非常低频的这样的一个请求，那我们可以给他去关闭掉这个限流限速插件。而消费者 B 呢，他的请求量非常大，可能我们需要做一些限流啊、限速上面的一些事情，防止他的请求突发激增。然后呢，消费者 A 呢，可能是一个安全系数比较高的，我们只允许他在内网内访问，那么我们就需要去开启一些 IP 黑白名单的一些逻辑，来进行一些防止这个消费者 A 呢在不允许的 IP 地址上进行访问，或者呢，比如说消费者 A 呢，他的一些数据，我想只收集到消费者 A 的一些日志上。数据，那我们可以针对消费者 A 开启一些日志收集插件，来专门把消费者 A 的这样的一个应用的一些日志收集上，收集以 HTTP 的形式收集到服务端。所以说，APISIX 引入了这样的一个 consumer 的概念。好，下面呢，我们将介绍一下如何在 APISIX 中进行身份认证。首先，我们看到的是一个 key-auth 插件。APISIX 呢，将通过请求投证的 API key，这个呢是一个 key-auth 插件的一个默认配置，来识别到这个对端用户的一个身份，从而呢去识别到了不同的请求方。整个创作过程也比较简单，首先呢是一个创建路由，然后呢第二步创建路由，并且要开启这个 key-auth 插件。第二步呢会去创建一个消费者，去设置这个 key-auth 的一个用户名，比如说我们这边设置了一个用户名叫做 Jack。那后面，当应用携带这个 Jack 去访问 APISIX 的时候呢，APISIX 查询到之前设置过这个 Jack 的这样的一个 consumer，那呢，它通过身份认证通过，它呢去执行一些逻辑，也访问到了上游服务，上游服务呢给出了一些响应，也就是说响应返回到 APISIX，再返回到这个 client。当这个 client 携带了一些其他的一些未在 APISIX 中配置的一些身份，比如说像 Tom，他就是一个没有进行配置的这样的一个身份。那么 APISIX 呢，将去给他返回一个401，表明呢他是未经授权的一个访问。好了，介绍完了这个 key-auth 插件，我们看到呢，它呢，我们接下来看一个 basic-auth 插件。相比较于 basic-auth 插件呢，除了一个 basic-auth 插件呢，需要同时去配置一个 username 和 password。增加了提，相较于 key-auth 插件呢，提升了它的一个安全性上面有所提升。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实现逻辑也是需要创建路由，并且开启这个 basic-auth 插件。后面呢，我们将创建消费者，去设置这个 basic-auth 插件的 username 啊、password。例如我们这边例子里面给到的是设置了一个 admin。那么当 client 携带这个 username、password 为 admin 的请求去访问 APISIX。APISIX 通过查询到确实是有这个用户存在，并且账号密码都通过的情况下呢，才会访问到我们的一个上游服务，
商用服务这样讲应当又传回来。当用户如果说是携带了不正确的 username 或者说不存在的 username 或者说不正确的 password 的时候，访问到 APISIX 这个时候呢，也会去返回一个401，表明这个请求是未经身份授权。由此可见 ，Basic-auth 呢支持相对于之前的 key-auth 插件呢存在了一个 username 和 password， 提升了整个安全性。但是呢，存在的一个问题就是，它呢不支持当 username 和 password 确定之后呢，这个应用一直可以访问，不存在一个 token 的一个过期时间。也就是说，当这个 username、password 泄露之后，整个请求都可以一直的访问。好，下面我们看到的是 JWT token 与前面的一个 key-auth 插件和 Basic-auth 插件不同的是 ，JWT auth 插件呢需要增加了额外的一步，需要去调用一个 JWT sign 接口来获取到这个 JWT token， 然后呢再去携带这个 JWT token 去访问 APISIX。这个 JWT token 呢可以放置于 auth 头啊、JWT 参数啊、cookie 请求头中来访问 APISIX。那它的整体的实现步骤呢，第一步也是需要去创建路由，我们开启 JWT auth 插件。第二个呢，我们会去创建一个消费者，设置这个 JWT auth 插件的一个 key 啊、secret 啊以及过期时间。之后呢，需要应用程序去第一步先去调用这个 sign JWT 接口去获取到一个 JWT token。那这个 JWT token 呢，也是涵盖了一个用户的包含了一些用户的这部分信息。第二步呢，是应用通过携带这个 JWT token 访问到 APISIX，APISIX 呢从这个 JWT token 中提取到相关信息，判断这个 JWT token 是否过期啊，会去判断这个 JWT token 里面的 username 是否存在啊，这个 JWT token 是否合法等一些的请求，然后通过之后呢 APISIX 才会去访问到一个上游的 service， 从而呢将请求返回过来。相较于前面两种 JWT token 的安全系数是更高，同时呢也支持一个过期时间，也就是说可以设置这个应用多这个 JWT token 多久过期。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签发一个 JWT token 给到某个应用，那么当应用一段时间之后呢，这个应用就访问就失效了。但是呢，这个呢，如果说需要增对 client 呢需要有额外的开发成本，因为它新增了一步调用的一个阶段，所以说会增加了一些开发成本。好，接下来我们看到呢是一个 HMAC auth 的这样的一个插件。我们都知道 HMAC 呢，它是一种基于密钥的一个消息认证加密算法。APISIX 呢会将首先 client 呢在发起请求之前呢，需要将请求中的一些包括像请求的 mask 啊、request 的 URL 啊，还有特定的一些请求头，进行按照约定的一个算法进行一些加密，然后呢会将整个加密完的一个签名呢放在这个 x-hmac signature 这样的一个头里，携带这个头去请求 APISIX。APISIX 呢也会按照相同的一个规则，将消息按照这个指定的算法进行一个计算之后呢，再和请求头中的 HMAC signature 头进行对比，如果相同呢，那整个请求就是合法，会通过验证，如果说不同呢，整个请求将是不合法的，未通过身份认证， APISIX 呢也将拒绝这个请求，去返回一个401状态嘛。那它呢整个实现的步骤呢，也是第一步需要去创建路由，第二个我们也是需要去创建对应的 consumer， 然后呢创建完一个消费者之后呢，我们需要去设置这个 consumer 中的一个 HMAC auth 插件的一个 access key 啊、secret key 啊，以及我们约定的一些算法。然后呢当应用携带这个 x-hmac signature 请求是 APISIX 呢， APISIX 会去计算按照这个之前的配置的约定去计算这部分内容来进行一个判断。如果说没有携带这个 x-hmac signature 头啊，或者说整个请求呢，整个 x-hmac signature 这个头部是校验证 不一致的情况下呢， APISIX 将返回错误。相较于前三种呢， HMAC auth 这个插件呢首次引入了会对消息进行一个加密算法，也就是说它呢能够确保整个消息的内容没有经过被进行篡改，安全系数呢也是非常高的。
然后呢，但是呢，它呢也同样增加了额外的开发成本，也就是说 client 呢需要去支持这一套的一个 auth algorithm 这一套的一个算法，计算出这个签名。然后呢，这个呢就是 HMAC 当，但是也引入了一个问题，就是当整一个请求量非常大的时候呢，它呢是需要占据服务端的一部分的一个计算资源的，因为需要频繁的去计算这部分内容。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将看到的是一个 OpenID Connect 的插件，它同时呢也这个 Auth Key Clock 也支持这个 OpenID Connect。这个我们首先先看一下 OpenID Connect 的这个协议以及 APISIX 是如何使用这部分协议的。APISIX 呢将通过 OpenID Connect 的协议去对接往身份提供商 IDP， 从而呢去识别用户，然后呢将用户的一些基本信息传递至上游服务。APISIX 首先当 client 请求 APISIX 的时候 ，APISIX 首先会去访问到这个 IDP， 去，然后呢这个 IDP 会返回一个重定向，然后呢需要这边是用户在这个浏览器中去输入一些登录，相当于是一个单点登录的这样一个情况，去登录这部分，输入用户名密码去登录到这部分的信息。登录完成之后呢，这个 IDP 呢又将重新将生成一个 code， 去重新访问到 APISIX。APISIX 呢将携带这个 token 去访问到这个 token endpoint， 从而呢去判断之前跳转回来携带这个 code 是否是合法。访问到这个 token endpoint 呢？Token 如果说 Token Endpoint 会去校验这个请求中参数中的这个 code， 如果说是合法的 ，Token Endpoint 呢将会返回 ID Token 以及 Access Token， 以便后续的应用去可以使用这两部分去来获取到一些相关的一些身份信息。然后呢 ，APISIX 将携带这个 Access Token 去访问到 User Endpoint， 从而呢获取到了用户的一些基本信息，包括像用户名啊，像用户的一些邮件地址。然后呢，这部分信息也是可以选择放在请求头中，请求至上游服务的。好，我们看一下具体的实现流程。这里呢没有用到 consumer， 因为使用的基本上多为浏览器使用。第一步呢，需要创建路由，我们设置 OpenID Connect 的插件的一些 client ID 啊、client secret 以及一些 discover， 这些都是 OpenID Connect 协议中的一些配置。这样的话，第二步当 client 去访问 APISIX 的时候 ，APISIX 会触发一个重定向，让用户去进行一些身份上面的一些账号密码登录。也就是说，这边看到的用户需要有一个 login 操作。当这个 login 操作完成之后呢，这个 IDP 又将携带这个 code 重定向到这个 APISIX 之后呢，就是 APISIX 的一些认证的一些和 IDP 交互的一些认证的一些操作。当整个认证通过之后呢 ，APISIX 呢可以选择将，这、就是可以配置，可以配置将这些用户信息去携带用户信息通过请求头的方式去传递至上游服务。这样的话，上游服务就可以从请求头中解析出这个 user info， 从而呢也就可以去识别到这个请求访问。使用 OpenID Connect 的插件呢，第一步它带来的一些优点，第一是安全系数特别高。然后呢，但是呢，它需要去也支持去对接一些支持 OpenID Connect 的这样的一个身份服务方，同时呢，在网关层面做这部分的身份认证协议，带来的好处是减少了后端不需要后端的应用的 APP， 不需要后端应用的一些去支持这个 OpenID Connect 的与 IDP 做一个交互，也就是说减少了后端应用的一些开发量。好，最后呢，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介绍完了如何在 APISIX Apache APISIX 中进行一些身份认证。我们接下来看一个如何在 Apache APISIX 中进行一个授权验证的这样的一个插件 ，wolf-RBAC。wolf 呢是一个基于角色访问 RBAC 的这样的一个开源认证服务。APISIX 呢也支持对接这个 wolf， 并且可以通过在这个 wolf 上配置一些规则，然后呢 APISIX 可以请求它从而判断当前访问的这个用户身份是否有这个权限。它呢实现步骤也是需要去创建路由，创建消费者，然后呢设置这个
wolf-RBAC 插件的一些 server 啊、APP ID 等配置。当这个 client 访问，首先先会调用一个 logging 接口去访问到这个 APISIX， APISIX 呢将会把整个 APISIX 呢将会和这个 wolf 插件进行交互，去确保这个用户能够成功登录。登录完成之后呢，会把一个 token 放在 response 里面返回至这个 client。后面呢，这个 client 应用将这个 token 携带这个 token 去请求，继续请求这个 APISIX。APISIX 呢会携带这个 token 啊，以及目前的这个 action， 通常是这个 HTTP 的这个方法，还有就是这个 client 请求的这个 URL， 去向这个 wolf 插件去判断 check 一下这个 permission， 这个是否拥有这个权限。wolf 呢也是基于 RBAC 这样的一套判断之后呢，会给 APISIX 一个结果。然后呢，如果说通过认证之后呢， APISIX 呢也将携带这个 user info 访问至上游服务。如果不通过呢， APISIX 呢将返回403，表明这个 此次的这个请求是没有一个权限。好了，介绍完了以上的一些插件之后呢，我们做一个总结。总结呢，可以我们需要针对不同的业务场景呢去选择合适的一些认证插件。我们可以看到，首先第一个插件 key-auth 插件，它呢提供的客户端类型呢主要是应用服务，它呢目前只支持的是一个身份认证。 key-auth 插件呢整个实现比较简单，然后呢优点是实现比较简单，但是呢带来的问题是安全系数较低，也就是说它只有一个单纯的一个 username 这样的一个操作。第二个我们看到的插件呢是一个 basic auth 插件，Basic Auth 插件相较于这个 Key-Auth 插件呢增加了这个 Username Password 这样的应用，它呢技术安全系数呢有所提升，但呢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整个 Token 呢是无法过期的，一旦泄露了这个 Username 和 Password 呢，我们需要去通过额外的手段在这个 APISIX 上进行修改密码，然后呢从而来进行这个适配。第三个我们看到的是 JWT Auth 插件，它呢主要的客户端类型呢也是一个应用服务，它呢目前支持的也是一个身份认证，也就是说 JWT Auth 插件呢增加了额外的一步需要去获取这个 token， 所以说它的安全系数是较高的。同时呢 token 也存在一个过期时间，我们也可以去通过利用这个过期时间来设置某些应用它具有的一个权限的一个时间。第三步就是它的一个带来的一个引出的一个问题，就是需要额外的获取 token 的这样步骤，增加了一个 client 的一个开发的一个成本。好，然后呢我们第四个插件是 HMAC Auth 插件呢，与前面的三个插件不同， HMAC Auth 插件呢是引入了一个对消息的一个哈希值计算的这样的一个过程，也就是说 HMAC 呢它可以防止整个信息的数据没有经过篡改。它呢主要针对的客户端类型呢也是一个应用服务类型，它呢支持的一些也是只支持一个身份认证场景，就是 APISIX 通过这个 signature 去判断出这个当前的用户的一个身份情况。总结呢，它呢一个安全系数呢是比较高的，第二个呢客户端呢也存在一个开发成本，因为你需要去生成去获取这个 去计算这部分的内容。同时呢带引入了一个问题，就是当你这个 consumer 的一个请求量足够大的时候呢，它会去占据到服务端的一部分的一个消耗计算资源。后面呢下一个呢我们看到的是一个 OpenID Connect 插件，它呢主要的应对客户端场景呢主要是浏览器，也就是说是一些用户可以通过对接这个直接在浏览器上进行一些身份的一些认证。它呢安全系数呢是较高的，然后呢需要去引入额外的一些身份提供服务商 IDP 嘛，就我们常说的，然后呢它呢去通常使用浏览器来做一个账户登录上面的一些内容。最后一个我们看到的是一个 wolf-RBAC 的一个插件，它呢整个针对的客户端类型呢也主要是一个应用服务，然后呢它呢目前支持不但支持身份认证啊，也支持一个授权验证。首先它的一个优点是安全系数比较高，第二个是它呢需要，但是呢它需要去引入这样的一个 wolf 这样的一个第三方的一个组件，
然后呢，用户需要在这个 wolf 这个控制台中去配生创建对应的角色，然后以及生成对应的一些角色啊和用户啊生成对应的一些权限绑定的一些关系，然后呢，这样子 APISIX 才可以通过这个请求 wolf 来判断当前的请求是否权限。第三个呢，就是客户端也存在了一定的开发量，就是它需要去调用登录啊之类的去支持这部分的一些认证方面，然后呢，也可以通过 APISIX 来完成这部分的一个授权验证上面的一些功能。好了，以上就是 APISIX 目前支持的一些插件的一些类型，以及可以使用这些认证插件做一些对应的功能。然后呢，我们需要针对特定的业务场景来选择合适的认证插件功能。好了，最后就是感谢各位，然后呢，希望本次的分享给大家介绍的一些 APISIX 上的一些认证插件，以及他们的一些使用的一些优点啊、缺点啊，以及如何使用场景。如果你这边有任何的一些问题呢，也欢迎你与我们取得联系。首先，这边是我的一个推特账号啊，以及我的一个 email 邮箱。如果呢，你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在使用上啊，或者说是在应用选择上面有一些疑问呢，也欢迎你到我们的 Apache APISIX 的一个项目地址上去提一些意向，我们呢也会在这个上面去回复你这方面的一些内容。好了 ，Thank you， 感谢大家的聆听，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好，感谢。